今天我们来到日本的青森弘前市。首先，我们先从弘前站出发，来到了仓库美术馆外拍美美的照片。再步行来到了弘前城附近，直接从追守门进去，来到了本丸看城。中场休息，去吃饭，以及去隔壁的庭院散散步。最后再二次进弘前城看植物园，以及寻找神秘景点。至于神秘景点是什么呢？以及我们使用什么交通呢？都会告诉你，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。Hello， 我是企鹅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去弘前，我们一样是使用这个 JR Pass。那我们今天搭的是那个哈鲁的那个车子，它就是特急的。那因为我们刚刚去机器室，我们不能换位，我们就搭乘自由行。那我们就前往弘前吧 ，Let's go！ 耶！我们最先坐的是橘橘的 JR 奥羽本线特急茨嘎鲁号，另一班也是比较快速的度假白神号，都比普通的快上十多分钟，赶时间的可以参考一下哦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白神号是全指定席哦。这是班车，弘前的油桶。我们从弘前站到仓库美术馆的交通方式是使用徒手町巴士，一次不管坐多远，只需要日币100元，每十分钟就有一班车。搭车的需求比较高，也可以购买一日券，比较划算哟。想用搭车的方式前往弘前城的，可以在市役所前下车。到我们就不能上车了，因为满了。耶、yeah, ！我们来到了仓库博物馆，很漂亮，而且我们刚刚阴阴的天气下的大雨。天气好的话，仓库美术馆外的红砖墙也超好拍的。一进去门口就可以看到可爱的大狗狗，但因为本人没有什么艺术细胞，我们就没有进去看付费展了，就在外面拍的也很开心。叮叮，我们买了三个地方可以去的入场券，然后呢，一个我们弘前城的话，一个的话就是320，那我们这样子一个套票的话就是520，就是非常划算。然后我们就是后面那个。弘前天守阁不只是日本现存12座天守之一，更是日本东北地区仅存的唯一天守。那这是它内部的样子，楼梯十分陡峭，有长辈的话需要多加注意哦。弘前套票包含了本丸、北之郭、植物园、藤田纪念庭院。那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们去的时候时间不对，植物园的部分感觉没有什么东西。售票人员说我们的爱心在哪里，然后他就跟我们说在这个，在这边南内门这边，这边也会有一个爱心。那我们就找了非常久呢，那我们终于找到了，我们就带大家去看吧，走。这南内门过来就直接走过来，我们就这样子直直的走。然后看到那个前面的木板了吗？就之前看还有一个地板上会有一个爱心木头，但是现在没有，我们只有这个木板。然后木板站上去呢，还是没有东西。但是我们一转过来，我们就看到爱心了。
这个就是爱心树叶的地图啦，大家赶快存起来。脏喽！今天来到这个小小不起眼的店，叫做军机。我以前没有见到是什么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在狗，它原本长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刚问老板娘说要怎么吃，然后他就跟我们说要这样子拌一拌吃。味就番茄原味就很好吃。嗯，其实我也蛮硬的，刚吃了一个生干，非常酷，在台湾完全没吃过的感觉，它就是表皮有点烤熟，然后。那也限制那种生生的会爆汁的那种，很酷。生鸡肉，第一次吃生鸡肉，好酷哦！生鸡肉真的太好吃。然后我还特地问那个店员说，这个到底是叫什么名字？然后我们又再点了一次，太好吃了。它叫做托利瓦萨，很好吃。正在吃那个。鲔鱼中腹的感觉，表皮是稍微有熟过，然后里面就是那个全身的。我们然后来吃这个住六，但是我们一打开门，刚刚说我们有四个人，然后他就跟我们说，哦不行哦，太多人了，我们没有位置。然后我们就想说，诶，那就来到旁边吃这一家啦。然后一进去想说，啊会不会很可怕，然后结果哦没想到超级好吃，我们真的是进去对了。附上军机的菜单，那我们四个人一共吃了13400。今天最印象深刻也是最值得去的，就是在青森车站附近的军机啦，串烧都很好吃。我们也一直麻烦老板娘问东问西的，他们也没有不耐烦，那对于看不懂日文的人比较不友善。那我也是第一次来这样的居酒屋，所以我们都请老板娘帮我们推荐啦。我是四妹，今天就是一整天的红前行程啦。红前城整个蛮大的，日本的店也都蛮早关门的，排一天的行程我觉得这样刚刚好，蛮充实的。今天又是开心的一天，拜罗罗。